农村孕育了人类文明，农村也是每一个人的心灵故乡，但是现代农村却面临了前所未有的挑战。如何正视这些挑战，成为一个国家永续发展的重要课题。我们将带领观众走入世界各地的农村典范，借由这些农村的故事，扩大我们的视野，启发我们对农村更多的想象。这些农村典范背后的经营者心怀远见，让我们看见农村永续发展的无限可能。我们大概都会跟着二十四节气在跑了。今天就是我在翻土，田埂有草，哦，我们要把它清理得干净。就像一年之春嘛，哦，整理的仪容，我们的田地也一样哦。第一期大概在立春，立春的左右就开始要插秧。插秧之前，我们就是要先翻土，要整地十二插秧的时候，你选对了品种。这个可能就是在成功了这一期的一半而已啦。它在一百二十几天当中，你要配合池上的环境、气候，去给它增添它的有机肥，甚至断水。这个你要知道它什么时间给它什么养分，都做完了，可能八成而已。其他的就要放给老天了。像我们一般这种农户投资，这个你要想得开啦，
因为我的小孩都说你又买玩具了，而且都是大玩具，因为以前的农民都是一根棍子就结束了。会啊，这个会有压力，因为我都还有农机具的背的贷款的问题，所以说大家看到我都嘻嘻嘻哈的，其实后面的压力他们永远都不知道，因为那个农机贷款的压力很大。假如说像我们这个年纪，你说要做个早一点点面积的话，他会没有办法生存，因为会有一个租金的压力，租金的收获量大概要我三分之一以上。农民要收入，地主也要收入啊，但是农民要成本啊，对，所以他无形中会有一点点压力啦，但是想开就好了。我今天做的是放水之后，我先让它浸泡，浸泡完之后，它需要打卵脱品，你一样才可以适时的放。在做这个工作之前，你会发现我们现在站在这边，你会闻到一些土味，有些土味，这是一种在发酵，在发酵它，因为你不能让你前期的那个稻梗直接闷下去之后，有没有？它会发热。你现在打过它，泡过它，目的就是为了让它烂，让它腐烂，再插下去，你的秧会在顺势的成长的时候会起来。如果消费者愿意来看看池上的地方，我们池上并没有水菌，也没有水坝，我们完全是靠天吃饭。山上流下来的水，经过了土壤，经过了石头过滤之后，水一来了，你会发现我们这边的水就这么漂亮。这个是全台湾几乎没有的点了，真的。它能种出好米不是没有原因的，一下雨大家春耕，马上做田。对啊，这就是我们池上农民的一个很可爱的地方，也是我们最累的地方啊，因为毕竟你是看天的。我们做有机的栽培，它没有办法用除草剂，都要人工。对这个前置的作业，就要做得很细致了。苦茶油榨苦茶油，那个剩下的那个渣，可以杀那个金宝螺，就福寿螺。本来福寿螺冬眠嘛，现在只要填放水下去以后，所以它就会醒过来。这个苦茶渣它的效果毕竟没有农药这么有效啦。我从小跟着我父亲一起耕种，到八十几年，从那时候我们就开始转变。其实做有机真的是很辛苦，中间一段时间是已经离开耕作这一件事情。不过现在上了年纪哦，倒是觉得把它当成是运动，还不错。
像我的话，用这种自然农法的话，这些药跟肥料就省去了。我是直接致力在让土壤健康。你只要土壤健康，那你植物就会活得好。所以我已经四年没有放化学的东西，连有机肥也没有下。像冠型哦，他们虽然说可以收到十成，但是我的大概六成多。刚回来很痛苦，说不痛苦是假的啦。由惯性转成自然农法的时候，这个阶段是因为家里的人也反对，有些长辈会跟妈讲说：“恁囝哦，掺花啊，些草啊，去烤烤的，我就白看。”哎，我妈也会念我，那我就想说啊，好吧，那我就你不要念我，我这个地我租下来，那你就不要管我做什么，他就比较安静一点点。经济上还是会有些困顿啊，但是我觉得心态上我们是健康的，是快乐的，因为我是吃健康的食物，然后我是用好的东西来照顾我们自己的身体，然后自己家人，那这方面是快乐满足的。那但是经济上的话是还是有点还在持平当中呢。啊，你到每一行的田里面去看，你就发现，你看这长得跟稻子一模一样，它一样是这个禾科了，它叫败草。稻子在抽穗结成稻子的时候，它也抽穗，但是它是结成一些败子的那个种子。你假设现在没有给它除掉的话，你弄得满田，到时候你就完全就失控了。大家都已经在农闲了，我们有机农，大家还要在田里面除草。万安所有的居民是靠池上米，靠的是这一片好山好水，环境的维护在我们心里的那种分量不在话下。这个环境没有了，什么都不用。我们看到现在这么好的环境，其实在民国九十三年的时候，这里发生了电线杆事件。这一位屋主也是我们社区的居民呐、啊，他就向台电申请这个台电送电，他就在那个波浪大道的入口那里立了四根的电线杆。
然后他要沿着博朗大道立四十几根电杆过来。哇，那一听完蛋了，怎么办？深一层的意思就是说，你只要有电有水进来，这个地方你就难保未来变成被开发这样子。那我们的乡长跟居民看到呢，就出面来制止。那因为这样的一个机缘，我们觉得说这块地应该受到保护，所以立了一个老田区的文化景观保护区。池上在经过社造，经过很多的公共政策的研议之后，大家有信念，有永续看到未来，我们觉得这块地应该要保护。我一上来之后，我跟那个房仲业者讲，我说博朗大道那一块文化景观区的界址在哪里，你们都不要去动它，因为我不可能核准你盖农舍。175公顷的农田都没有农舍啊，也没有电线杆，非常纯美的一块农地，也吸引了很多游客来造访，变成网络票选第一名的私房景点。因为环境好，所以才能够带动观光的附加价值。我说观光是附属价值，很多地方的施政就是以观光的前提搞得永劫不复，发展以后呢，把原来的故乡变得不像故乡，那结果呢，游客也不来，原乡的人也不回去。池上米的文化不只是米香，不只是米这个产业而已，它包括整个的地景这样的一个价值。现在我比较大的原因就是真的是气候的问题，以我们看是它偏矮了，因为日照不足，主要是阴雨天造成它比较矮化了一点点，70%应该是靠天吃饭吧。我的习惯是不撒重肥，这跟个人管理模式也会有一点点关系啦，因为你撒重肥势必要撒药，它的病虫害也多，至于产量的话比不上他们那个施重肥，但是也不会输他很多啦，因为他们大好大坏，但是我很平均，而且又比较省事。我们一直以来都是重质不重量这个观念在耕作，因为你比不了西部，它就是高肥高药，但实际上几乎高肥高药已经慢慢都不见了，实际上地区的农民药量不可能，而且改良场上课也会有关系。我们买肥料一个提醒大家的应该注意的事情，就是你要看肥料上面的氮磷钾含量，一定要改良场都会来我们池上上课，他一直宣导合理化施肥，只要你听得懂合理化施肥的人，绝对不会有高产量的东西，绝对不会有，要有死才有得。这样我了解了。田区长得不好，所以田区有点状况，秧苗是有点状况，因为不施肥嘛，所以它目前的状态比较弱势一点。那再加上福寿螺的危害，像有机来讲的话，这块被福寿螺吃掉，补了再补还是一样就被吃光光了。因为我的田区旁边是那个草丛啊，所以里面躲了很多那个白腹秧鸡，那一块田区有大概被弯掉1/3啊，现在应该就是产量会没有那么高。所以有点看起来有点想哭的感觉。有付出，但是并没有得到我想要的，当然还是有点失落感。可是我觉得自然嘛，自然就是这样子啊，转换个心情，转换想法，哎，就好了。
民国九十年台湾要进入这个 WTO， 对我们农村农业的这种冲击非常大，尤其是稻米开放进口这件事情，大家都非常的紧张。当然我们在做社造，所以就在做盘点。稻米是我们固有的本来的基础的一个产业，就希望说在既有的基础之上能够再提升。刚好碰到了池上建新米厂的梁正显梁老板，他接触到这个有机农业也已经有了一段时间，就找我们谈说是不是来去做有机。所以说从83年6月我们就开始种有机，当然那是一段学习的过程。等到民国90年的时候，栽培技术面比较成熟，我们就找万安社区，我都记得他是民国90年2月6号，我们找我们现在的肖焕东肖班长的水稻田0.55甲开始试种。当时我们要说服农民的话，我必须提出两项保证，一个是价格保证，价格是比一般惯性的大概多70%的保证价格收购，啊，另外一个收成保证，比如说你如果今天割没有一甲地，割没有8000斤，比如说你割4000斤，那我就补你4000斤嘛。农民应该这样讲，农民其实不怕辛苦，他怕的是辛苦没有代价。哦，从事有机栽培对他们来讲苦嘛，苦。可是为什么他们甘愿？哎，因为收入比较好。哦，这是当时的诱因呐。后来我们就跟梁老板谈定了之后，哦啊，请 MOA 认证来叫做教育训练。农民要上课，要读书，要念书，怎么样依照 MOA 的有机的这个规范来种田？再过来，我们池上要往哪边方向前进？那整个的方向是在哪里？台湾 MOA 协进会的理事长来帮我们上课，大家欢迎。好，大家午安。午安。啊，こんにちは。自然界可以学到很多人生的意义。好，还有就是人生的这边农民称梁老板是粮商，有良心的商人，或者是专门在收谷粮的商人，因为他用高于惯性的价格去收。那也因为他们这样做，其实这边的产销班面积从以前到现在是一直增长，到目前为止大概有140公顷左右。有定合约，那农民确定土壤最快的回报方式就是种钢筋盖房子转建地，但是这边的农民却不是这样。我们一直讲，土地不是你所有的，你都只是跟你的下一代借来使用。你现在如果耗尽了他的土地的能量，其实你下一代是没有土地可以用。从事自然农法的农民对于他的土地是热爱的，他绝对不会轻易的去卖掉他的土地。池上米因为做有机或者池上米这个品牌打出去以后，其实他们的地价是上涨的，不是因为有人炒作上涨，而是因为耕作水稻上涨，这个跟其他地方很不一样。可是池上很幸运，也就是当时我们的策略先提高稻米所得，让所有的农民珍惜这一块农地，然后再引进喜欢我们环境的观光客，这样的话才能够加成的效果。如果这个顺序当时是颠倒过来，那可能就是一场灾难。我们黑色骑士这个团队，我们想要把年轻人，就是他们异乡来的，还是我们本地人，因为他们毕竟年轻嘛，你要怎么样让外地人来到这边可以融入，而且可以从这边生活，可以跟本地人交流，可以有撞击到新旧的关系出来，这样农村跟我们的环境才会不断的活跃，不断的更新。所以我们就有这个名号的时候，就把大家有事情没事情就吃一些东西，研发出来也很好啊，因为我们有的东西也刚研发出来啊，大家吃一吃，口味怎么样，交流一下啊，可以哪样可以改进嘛，对不对？所以这是我们最大的用意啦。下午我在香港长大了，然后从小就是一个孤儿，到26岁的时候就开始世界各地去流浪了，只是带了8000块的台币，流浪了10年了，然后去过45个国家，
2015年是在徒步环岛，从台北走到池上，然后在池上准备住在旅馆的时候，就刚好遇到旅馆的老板魏大哥，然后他聊天之后知道我的故事之后，就邀请我愿不愿意留下来学种稻子，之后我就说好了，留在池上一整年在学种稻子。这一群朋友很重要，因为他们都一直在旁边帮助我啊，对啊，一起往同一个方向、同一个目标往前走，就是爱护池上这个环境。我都觉得留得在池上的都是给池上挑选留在池上的，因为那些人留下来会爱护这个环境，对啊，一起共同付出，愿意去弯腰对待这一片土地。不是我选上池上，是池上选到我。在设计公司里面待了大概六七年，年纪到30岁以后，有点想说要有一些不同的转变，那就先辞掉工作，就开始骑摩托车环岛。应该说会认识魏大哥的原因，最主要还是住了他的民宿。我们有第二次、第三次住到魏大哥的家，他就跟我说：“哎，你怎么那么常来？”在地的朋友都很热情，他们这样子热情的邀约，所以才会有动了想要在这边定居的一个念头。所以其实对我来讲，我觉得整个花东都很漂亮。那我觉得池上可能比较不一样，其实可能就是在于人的距离可能比较近一点点。毕竟池上红的原因是自然景观，它并不是人造景观。所以我觉得只要没有过度开发，我觉得池上一直都会很好。喜欢的就会喜欢。我反而是很期待，是来到池上的人都是愿意放慢脚步，然后这个地方静静的可能看着田啊，想一些事情啊，或者沉淀之类的。回到自己的故乡，迈入要14个年头了。刚开始回来那是务农，是最根本的。回到故乡就沉淀下来。那时候在思考说，我自己的人生跟我家庭回来，我到底要做什么？所以我那时候就着力在这老房子的空间赋予它怎么样的定位的价值。这在农村可能会有一个转型的一个契机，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有民宿群的老房子，接下来可能有商店家的，每个点都有它的特色在，但是我们每个点串起来，因为我们有共同的理想要做什么，啊，彼此又可以交集，啊，当然是先决条件是对我们池上乡的农村，它是很有认同感的，这就是我们最大的母本，因为农业环境、空间。加上大家就有这个公司的话，相信这个环境是一天一天正面的，一直循环，是很好的。现在要出穗了，不要采。为什么不要采？你知道吗？你跟他看他的梗里面都是稻穗的，我们俗称的就是大肚子。然后我们夏天就会走来走去，就会冻到它。哦，要等到它完全出穗完，出穗完之后它会开花。假肥就是它的穗出来要给它的果实饱满的肥料，氮磷钾。所以植物最大的这三大的元素。哦，记住是氮磷钾。氮，因为
走，我们往前。哇，这样上完课的你们都可以做小小农夫了嘞。我们这代稍微可以守住，啊，下一代的我们会过去啊。下一代的也是要教育啊，我们从国小的开始，怎么样在乡土的外教学，他到这环境是友善的，不管这是跟土地、跟环境、跟人是结合的，这样才会一个永续。松啊，很好拔，所以你们那个工地都长得很好，没有？妈妈，哎呀，你那一块田给我，给你一亿，你要不要卖它？不要，不要，真的吗？为什么？可以挣更多的钱，因为他会用钱诱惑你，然后买了之后，他又会在那个土地去破坏它，像盖房子啦，或者是怎样的破坏，做那些房子，然后这样子又看不到田，而且有可能会污染。今天为什么博朗大道这么有名？你要感谢你的祖先，对不对？因为他在五十多年前，他怎么样？有人要立一根怎么样电线杆，他在那边开会，他看到哎，谁在那边立电线杆，他马上就阻挡下来。你们今天才能享受到你们祖先留给你们这么美好的一块地，那你们以后希不希望留给你的儿子，留给你的孙子，对不对？每一个都在染灰，这种夜色看起来就是心情就是爽啊。人家这边为什么之所以不会有虫害，这些老人家的管理很羡慕，不是嫉妒，很羡慕。我看到他实在是我没有看过这么认真的农户，十二点中午没有回家吃饭的就这个农户，他从这边中午可以做到一点，他是我们年轻学习的对象，很勤劳，这农户非常勤劳，很 OK。没有了，每天看都要看到的情况啊。去了耶？没有啊。要好久、喔？好久也是很认真啊。他们一个老农，他们为了什么？为了吃吗？为了喝吗？不是，是他们对这个土地的心力啊。他们爱土地啊，他们爱这块土地，他们在保护这块土地，那才是我们年轻人要看的点啊。在这边要崭露头角，其实没有途径啊，努力，努力再努力。因为乡下很小啊，讲真的，如果田埂没有管理啦，或者是你的稻田出了一些毛病，其实是会被耻笑的。讲真的，你的稻子好不好，明天就传到整个菜市场了。啊，那个谁，何云廷的儿子啊，何明远都估他什么稻子那么难看，马上就传到全乡镇了、啊。真的，不是有钱没钱的问题，是种稻是大家的荣誉啊。我们这个单位叫做验证事务所，那所谓的实地稽核就是到现场访跟农友做互动访谈，那当然还要去检查农民所留下来的记录，包括采购单据这些，确认他用的肥料资材，然后还有他的机具是不是都经过适当的清洁才进到有机的田区。那最后当然产品的采样是必要的，就是我们会进行在田间进行稻谷的采样，那我们的采样其实是采全区，就是比如说这个农民他有三块田区，那我们是三块田区都会下去采。以目前来讲，有机农民你要他去做假去喷药基本上不可能，因为他们知道现在机器很厉害，自己喷的不可能抓不到。那我们注意的是三件事情，一个是他的田区，那他的环境，然后再来是他的产出，他的作物，但是最重要的其实就是人。我们希望能够了解到他操作的理念，他为什么要做有机，究竟是有机可乘，还是说有钱可以赚，还是他真的非常热爱这块土地。其实池上这个地方很有趣，就是我们在这边没有看到有机田因为没有人想耕作而被荒废的，反而是原来没有耕作的田区不断的增加，让农民有荣誉感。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即便没有金城武术，它一样很迷人。对我来讲啦，我反而金城武术还不知道在哪里。
民国九十二年的十月 ，WTO 一进来以后，冲击最大的就是米厂，想说这个便宜的进口米进来，因为对前途未明了，投资意愿是惶恐的。可是最重要的是，在整个市面上的时尚米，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啦，很多坊间的时尚米真的跟时尚生产的没有关联。当时我们就想说，那不然我们把时尚米独立好不好？啊，这样怎么独立？总共就是六家稻米的加工业者含农会，我们一起开一个会。我们当时就提出一个想法，我们来做时尚米的产地证明好不好？可能老天帮我们一点点，在那样的氛围之下，其实很讶异啊，哎，大家通通同意。我想时尚有这个好处，人对了，团结了，地方自然就会向善的发展。这个时尚经验，全国第一个取得地理商标，但是取得地理商标是比较简单的事情，如何问世，如何透过这个商标到市场上让消费者看到，哇，这个挑战就大了。不要误以为当他标章贴的那一刹那，消费者就会买单。他要怎么经营他的品质跟品牌跟安全？我们这个池上米认证有四大保证。第一个，一定要在池上乡的行政区域内的水稻田所生产的才是可以认证池上米，这是第一个关卡。第二个关卡，要农药残留检验通过的，所以池上乡整个是无毒栽种的一个地区。第三个保证就十位池要65分以上。第四个是总量管制。那其中很重要的关卡就是农药残留检验。为了这个事情，时尚乡公所编的预算，购置了现在看到这间实验室作为检验站，然后再培训了专业的人员，他有杀虫剂跟杀菌剂两种的检验。这个检验费用，一分地是30块，通通是辅导米厂出的，农民都不用缴钱。这个费用收起来，我们就是来维护这个检验站的人事费，这个药品就可以自给自足。最重要的坚持就是说，农药残留没有过，我们是公告于世。所以很轰动啊，所有的居民都会问你，你发生什么事情了、啊？到底是会晓种稻啊无？你嘛歹听嘞，真的啊！啊，我头看到我都头晕哦。而且米厂也很配合，或者农会系统也很，他会拒收你的东西。哦，你若不参加池上米认证，其实你是自断手脚啊！你卖不好的价格也不好卖了。全国的谷子来收，你可以去问他，他怎么收？称重量，称重量收。实际上收谷子不是这样收。九十年产地证明以后，当时我们提出来的就是用品质计价。你没有定这个制度，农民永远是追求最高产量了。当你有分级以后，他就知道高品质才会卖好价钱，他就不会追最高产量。那个节省点就是赌一把。我认为高品质的产品的诞生会导致销售量的成长。实际上，所有经收稻谷的米厂，一定本身要有品质检验师啊，否则他无法跟农民结价。池上米，他要看你的容重量，容重量就是密度，密度越高，当然价值越高啊。第二个，食味值，就是口感好不好。日本月光米是75分，很高的品质，我们池上米出去至少要65分。就是保证好吃，如果是冠军米的话，都有到80分的水准。第三个是完整力，就是你的米稻谷碾成糙米，能够有多少碾率，用这样来计价。所以最高有1800，最低是1600。我想农民这样的收入跟过去的1100来比，增加了很多。其实对大家啦，包括米厂，包括农民。自产自销的都有好处，农民提高收益，米厂行销上变得比较没有阻力。张贴这个标章以后，池上米就已经
跟坊间的所有的米都已经分开了。这样的经验，我跟他讲说是吃上经验。现在对农民来讲，应该是要很高兴的时候了。但是对我大面积来耕作，我可能不太高兴了。六月初的那一波雨带来了比较多的伤害性，这一期的收获量没有预想象中的这么好，这也不能怪任何人啊。越做越多，也是因为经济压力存在的问题。一个年轻人回到乡下地方种一点点的话，我是不赞同的。因为真的他没有办法养活他自己，不要说要养一成一个家庭，收多就多花少，收少少花一点就好了，对啊。因为说实在，池上没有其他的产业，只有靠池上米三个字在维持池上的所有的经济来源。你说要维护它的量跟品质，就必须靠大家了，其实才有办法维护池上米这三个字，维护到池上的安全的东西。这是我们池上一直以来很注重的东西啊，安全两个字，破坏它了，是不是倒霉的也是你自己啊？天气这么好，这么热，其实是大家期望的啦。不要下雨，让大家好好收获。因为友善的农耕都没有撒药，每一个谷粒啊，都还蛮饱满的。这样子，我们已经非常满意了。所以，这个经过这个半年的努力辛苦哈，所以就是盼着这一天，就算是老天保佑，赏饭吃，96年开始，我就推爱吃饭，农夫直购，试验这条路是不是可以走得通。我直接学习来面对消费者。所以我就创立了我的自己的品牌，我自己用小的碾米机慢慢的碾啊，这样子有机直购这个部分就是小农的一条出路，分享的这种的心境去做。池上这20年来一些努力，从地理标章，从有机米栽培，从社区营造，还有这个文化景观区的划定，是有它一定的困难度，但是大家都愿意舍弃自己私人的利益、私人的意见，这个是不容易。到现在我都一直对这片土地跟这些努力的人，都非常的敬佩。我也希望我们全国的民众
大家比较善意的对待这边土地这些的农民地主，让这种善意互相的感染，最后受益的是这些环境，也是我们自己本身，土地是根本啊，嘿。像南投现在天气很好哦，这心情真的是五味杂陈。因为谷子现在其实成熟速度变得太快，因为最近天气真的太好，现在的谷地几乎在接近断裂的状态啊。因为突然受热啊，稻子已经没有办法再等待，一定要收割。其实今年的谷子并不漂亮，它的空壳率太高，还有它的不未熟率太多，新覆板也太多。讲实在的，做水稻不是说很好赚的一个职业，实在是有点累啊。现在谈到这个，就有点谈到自己的内心去了。因为在池上那么多年，我坚持的理念一直到现在，我觉得我是对的。你应该做好，你就应该顾好。就像我爸以前跟我讲。种地我你敢袂晓？我讲我袂晓啊，我唔过我爱我啊，对吧、啊？我是回来学，我以前什么都没有，我从割稻机什么都没有，我会恋爱也没有。冬天的时候我穿四件雨衣在打田，我夏天的时候我脱光衣服在那边打田，一定要让自己在池上有办法赚到自己的钱，有办法让自己过生活。我做事情是比较有原则，我觉得一步一步哦，我不逞快。我回来乡下，我是骄傲的。我做人我是骄傲的，我并不是让人家看不起的。可是有些青年哦，在慈善回来这边之后，他们认为这慈善就是没有变化。我觉得这乡土就是乡土，为什么要变化？这就是后山嘛，这也没什么啊。这些人生活的难道不好吗？这些人难道就水平比你们还低吗？不见得，我们吃的都很健康，我们活得很快乐，这才是我们要的。土地是情啊，人是情，土地也是情，这两个是连在永远都分不开的。心哦，永远挂在慈善，这才是永远的。我相信这些人一直活在池上的目的就是在这里，不然他们早就离开了。我们确实是农夫吧，不是很有钱农夫，可是我们是快乐的农夫。OK。我是没有机器的人呐、啊，所以收割都要请人家代工。因为我是做自然农法的，所以我早上就会去把收割机做一个清洁，避免泥土带到我的田区，然后造成感染源。这样，自然农法的原因对田间的管理有出问题了，所以杂草比较多，造成这次的收获量就比较少，但是它的品质我觉得还不错了。也因为好天气。然后造成稻子的着黄的速度会加快，人算不如天算，气候太好了，那提早的哇，那你要催司机说，我现在已经有前面有客户了，万一如果说来个午后雷阵雨，就不用说了，会很紧张啊。哎呀，这个稻子已经又过熟，又下雨又要延后，哦，心情就很烦。最理想的状态就是割完然后马上运送进行烘干。收割是一件快乐的事啊，也是一件好事啊。有收入准备要进来的，我们的心要等到收到那一张磅单呢、啊，就是写的你的品质多少啊，然后重量多少。我们收到那张确定之后，我们的心才会放下说，说啊，我这一期总共收了多少钱？那还没收到这张以前，我觉得都还不算数。已经辛苦半年就过手，然后又被农会的那个机器这样判别下来，哇，是最烂的哇，价格又不好，那就要又哭了这样。
是妈妈的名字。这样才有落实的感觉。这几年下来，走的也是有点辛苦了。从完全都是交给米厂，然后到现在开始慢慢的自己小麦这样，地也就是从长辈上面留下来的，那我也把它接下来做，然后种健康的东西，然后种自己想吃的东西，这样养活我的妈妈，然后我的子女，然后我太太，然后再加上我的周围的亲戚，这是值得的了。希望说我们池上的土地就尽量不要再被外地人买走了，尽量不要再开发了，这样就我们就离宜兰就不远了。对，对，这是我的，哎，可以这样讲吗？在地人，你不要再把土地卖给别人了，那要卖也卖给农夫，让农夫的面积可以越来越大，然后他做生产用。我希望农地就是农用啦，池上所有务农的人。种稻子的人应该要有 的心态，这个时间点哦，就是大家又喜乐又满足，但是又怕受伤害的时候。今年哦，算是还不错，哎，算是中间啦，今年对自己也蛮有交代的。我在2003年就回乡了，回到故乡从事了农作这个行业，才真正的觉得我自己的生活非常踏实，这是非常跟在外面还没回来的时候最大的差异性。我可以很实实在在的就踩在这块泥土下面，真正的下到田里，流着汗，看着你的水稻去栽种它，照顾它，甚至现在收获了，觉得哇，那个阶段真的是很美好，又很充实那样子。池上很不一样的就是，池上的农民他很认真，也很自豪。不要让商业的行为，虽然不能没有商业，但是不能给商业把我们的最基本的产业冲垮了，这个就忘本掉了。这个辛苦是后面带来更深的农村的一个基本的精神，他对他自己的产业的爱，我是觉得池上人真的做到，这个是真的很难能可贵的，也没办法营造，也买不走，也带不走，就是这个环境孕育出来的。